大家好，这两天呢，习近平在南巡的时候呢，突然出现了状况，这个让外人有很多的猜想。实际我觉得啊，这个事情也值得我们关注。就是包括外媒啊 ，BBC 也做了详细的报道，就是习近平啊，他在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纪念大会上发表讲话的时候呢，他在10分钟之内呢有4次咳嗽，而且这个咳嗽呢非常的厉害。这个视频呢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呢，可以上网去看一下。但是你可以想象啊，他这个咳嗽是非常非常厉害的。尽管中央电视台把他咳嗽的画面给切掉了，但是姜太公呢还找到了一帧画面，就是习近平咳的时候呢，就把手已经放到这，使劲咳了。这个已经能看来不是简单的小感冒。然后现在啊，网上传说的版本就比较多，说当晚呀，习近平把这个会开完以后呢，就表现得很难受。然后在招待晚宴的时候呢，他也没有喝酒。平时呢，大家都知道习近平爱喝茅台嘛，就是跟金三胖在一起的时候，也是拿那个茅台哥俩在那不停的喝。这次呢，他滴酒未沾，显得非常的不舒服，然后很快就离开了宴会厅。据说呢，这次参会人员呢分了3波，第一波呢就是习近平这帮人马呢，他们到了北京大学深圳医院，然后呢，广东省的官员呢到了深圳市人民医院，香港的官员像林郑月娥他们就到了深圳市第2人民医院。这3个地方现在已经是戒严状态，就在这3个医院对这3个地方来的官员进行了检测。那么现在呢，有人说中央的这帮人呢，习近平跟丁薛祥据说是检测呈阳性，这个不知道真伪啊，但是他咳嗽肯定是真的。别的人有没有呢？目前还没有传出来。但是这个事呢，让人觉得也很奇怪。包括姜太公的观众给姜太公发私信说，就是习近平到深圳的这几天呀，整个深圳是戒严的，街上空无一人，人是不准出户，只有他去的街道呢，全都是演员，都是那公安武警了当地干部呢扮演的群众演员。我想这个情况呢，习近平也知道，他也是表演嘛，底下的人也知道是在演嘛，就像演这样一出戏给大家看。但是这个演的过程中就有这个状况，实际我也觉得很奇怪。因为呢，据说所有接近习近平的人，就是参加这次接待活动的演员吧，每天做2次核酸检测，早上1次，下午1次，应该能到现场的人都是阴性的，这个是肯定的。伟大领袖亲临第一线，你哪能让有症状的人靠近他呢？现在人们就怀疑呢，是不是这些群众演员里头呢，有人是无症状感染者？大家不知道，也检测不出来，但是他跟习近平跟丁薛祥有过近距离的接触，然后传染给他俩了。这个现在都是传说啊。这个事情也很好检验，就是这2天再看习近平能不能继续出来他的南巡。如果说他这2天的行踪突然改变了，或者是出来的人是替身，那么他肯定是感染病毒了。这个事情啊，也确实让人唏嘘不已啊。前2天川普中了招，全国人民都欢呼呀，都挂出条幅庆祝呀。那么这个是不是现实现报呢？很快伟大领袖习近平也中招了呢？这里呢都是疑问。但是这个事情确实传得很猛，外媒啊，包括这几个左派媒体都报道了。我想大家都有跟姜太公一样的猜测，包括姜太公的观众也都有这样的猜测。所以呢，我把这个事情拿出来呢，给大家来说一下，这种几率是存在的。尽管他弄的全是群演，但是这个病毒的变异情况，它有一个无症状感染者，就是健康带病毒吧。那么这种人可以说将来是最危险的存在。在这呢，我们还能开一下脑洞，比方说这个病毒是人投放的病毒呢，这个有没有可能性呢？比方说习近平的反对派，他们专门找了一个无症状的感染者，就把他安插在这个群众中间，而且呢，把他安插到离习近平很近的一个位置，甚至还安排了跟习近平一个亲密的活动，比方说握手，比方说对话，有什么不可以呢？反正他是一个无症状感染者，这个你就过后也不好清查呀。所以说这种可能性也是存在的。我觉得这个阴谋论呢，在这还得提一下，因为现在党内这个斗争呀，确实也到了白热化。我觉得在这个政治斗争面前，什么方法
都会使出来的。我觉得还有一种可能性啊，也可能导致习近平感染病毒，就是说什么呢？这个核酸检测不准确。大家都知道，中国那个核酸检测30%的准确率，出口到欧洲人家都不要，都是纷纷退货这个东西。那么拿这个东西去检测，你哪怕一天检8次呢，它检测的有效率太低了呀。所以你看似没有人带病毒，实际这里头隐藏了很多带病毒的人，这也是一种猜测。还有一种猜测呢，就是习近平啊，他敢这次密切的接触群众呢，他也是对这个疫苗有信心，是不是他们提前都打了疫苗，所以才敢不戴口罩出来这么近距离的接触百姓？尽管是演戏吧，那也存在着风险，但是他打了疫苗，他觉得他多了一层保险，这个被感染的可能性不大，所以他大胆的走出来。但是这个疫苗呢，就偏偏出问题了，可能呢打到别人身上的还没事，打到他跟丁薛祥身上的反倒是出现了异常，疫苗没有作用，所以才被感染了。所以这个你咋样去想啊？如果这个疫苗是有作用的，就是别人定向投毒，或者是这个核酸检测不准确，你身边有带病毒的人他也不会感染。假如说是按照我们这一套推理过来，就是他这个疫苗没有用，最后一道关也没有把住。所以是不是习近平这次也太点背了，或者是前一阵川普感染病毒他过于幸灾乐祸，给他来了个现世现报呢？你想想，姜太公还专门做了一期节目，别的国家领导人都把慰问电发去了，他第2天再发去。我当时那个节目就说，你已经失去了最后的和解机会，实际就是这样一种情况。这个就是有关习近平南巡的时候呢遇到的第一个状况。然后第2个状况呢也很有意思，你想习近平他这次出来，他所经过的地方全部是戒严宵禁，百姓不能出门，只有他经过的街道全部都是群演。那你想想，这个戒备已经到什么程度了？但是当习近平的车队在路过一个十字口的时候，居然有一个穿裙子的女士追上了习近平的车，就是他坐的那个面包车，拍打车窗，然后递上了一个资料。据介绍呢，车里头的人呢打开了车窗，把这个文件给拿进去了。这个也有视频，我可以放上1、2幅画面，大家来看一下。所以这个我就想呢，在他的保卫工作这么严密的情况下，怎么能有一个人冲上去递状子呢？这个就好比是古代的拦轿喊冤呀。所以这个事情呢也非常的蹊跷。假如说这个人真是一个有冤情的百姓向习近平拦轿喊冤，那么这个暴露出一个在深圳这个地方冤情也很重，有人冒着这样的危险，可以说冒死拦轿喊冤呀。另外一个方面呢，暴露出习近平这个警卫团队啊水平堪忧，你连一个老百姓都拦不住，假如说这个冲到车跟前的人是个暴徒呢？假如说他有枪支呢？假如说他有爆炸物呢？是不是习近平就面临着危险呢？所以这个就让人觉得非常可笑。那么这么大一支保安队伍拦不住一个弱女子，要是真有人采取刺杀行动怎么办？这个我就怀疑啊，这帮警卫局的人是不是都是通过关系进去的？是不是都像清朝末期呢八旗子弟一样，已经武功全废了，到那呢也就是个装样子的货？这种情况都不能制止。假如说头顶上再有无人机呢？网友给我说的时候呢，整个深圳地区的无人机是再不准放了。个人不是经常有拿无人机玩这个照相的吗？那早都不让放了。那么你想想，一个人从人群中冲出去都能冲到他的坐车跟前，如果是头顶的无人机呢？是不是现在习主席已经命丧黄泉了？所以啊，习近平这个警卫团队啊还要加强保卫力量。还有一个插曲呢也很有意思，就是习近平啊在这个群众中演讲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女子深情脉脉地看着习近平，然后呢这张照片呢现在在国内疯传。你从这个照片能看见啊，该名身穿红色花纹上衣的女子双手交叠胸前，展露满足的笑容，犹如见到男神一般，陶醉地望着正在发表演讲的习近平。所以证明习近平很有魅力呀。你看照片上那个女的真是看着习主席啊如醉如痴。
所以习近平是不是也很享受这种上下都知道是假的表演呢？那么在这个表演的过程中，就出现了前面讲的2个问题，一个是他下午开会的时候就感到身体不适，开始剧烈的咳嗽，然后晚上到医院检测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他在这个路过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呀，有一个女的拦车地上撞死，就这2个状况。那么姜太公呢，就把习近平在南巡路上发生的这3件事情给大家放到这聊一下。当然，我们最关心的还是那个习近平到底中招了没有。那么我们再看这2天的报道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。